六甲有些软便，用水。发财身体贼好，用牛奶。吃饭饭了，发财吃饭饭，小六甲吃饭饭。今天换新餐具吃饭饭了，自己吃好吗？不要妈妈喂，自己吃饭饭。哟，发财先吃羊腰，真会吃。现在不补，更待何时？我也该讨老婆了。哟，小六家也先吃羊腰啊，这么好吃啊，羊腰。我也要讨老婆。快掉下来了，宝宝。来，妈妈给你拿。哎呀。妈妈拼多多上买来的芦笋，闲一会我知道。妈妈拼多多上买来的新餐具，便宜。小气鬼，你赢了。我吃完了，羊腰可以再来点。一共六个羊腰，五个水煮，余下一个烤箱里烤了烤。老头子不要脸，跟狗抢东西吃。老头子讨厌。小六家，你这个什么口水呀、啊？好了，吃完了。